6月19日晚，陈升与左小诅咒搭档演出的《师出无名》演唱会在台唱响，两人接连合唱《爱情的枪》《把悲伤留给自己》等歌。而曾被网友戏言陈升唱歌不跟节奏，左小诅咒唱歌不跟调的两人合作起来，果然别有一番奇特风味。陈升今次会找左小诅咒搭档开唱，除了左小诅咒连续4年都当他跨年演唱会的嘉宾外，最重要的一点是两人都曾帮内地维权艺术家艾薇薇操刀专辑，因而连带影响到自身专辑在内地的销售，可谓同病相怜，两人也只能借歌发泄发泄了。